所以有天眼好，为什么看到自己过去生生世世在六道受苦，现在有这么一个机会，还想再搞六道轮回吗？错了，赶紧到极乐世界作福，随时可以回到此地，这是真的，也不是假的。啊，不但随时可以回到这个地球上，帮助地球上苦难众生，啊，他同时能分身，他能在无量无边一切诸佛刹土现身说法，普度众生。这是诸佛如来帮助阿弥陀佛介绍一切有缘众生往生净土终极的目标，慈悲到基础啊，帮助众生离究竟苦，究竟苦是六道轮回，得究竟乐，究竟乐是极乐世界。啊，我们现在学这一大段四十八愿。啊，完全说明极乐世界殊胜庄严。啊，这一段经文阿弥陀佛自己说的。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转述我们要感恩的，要用心学习，要求往生，啊，这就对了。下面注解说凡夫肉眼之前障内，例如围墙是障。凡夫但见墙内，不知墙外这一切。那天眼呢，能见障外。啊，这个墙障碍不了他。啊，故通达无碍啊，这天眼呢、啊，又。比过天人之天眼，这就来说了，极乐世界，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，生到极乐世界，六种神通都具足。啊，那么极乐世界天人的天眼，缘生而成，皆诸天之天眼，超过太多太多。龙树菩萨说，二乘人中，小声闻不作意，一千界为同境。这小声闻难得了，龙树菩萨讲的小声闻是小乘四国里面的粗国，小声闻啊，不作意，就是不必注意，随便看看，他能看多大的范围？一千界为通见，看到一个小千世界，一个小千世界有多大？佛给我们讲啊。从最基础的讲，单位世界，一个单位世界，这个世界的当中，有一个
须弥山。须弥山的四周有很多现在讲的星球围绕，太阳月亮围绕在须弥山的当中，我们初学佛的时候都以为佛所说的小世界是一个太阳系，很多人都这个说法啊。我跟黄念老见面第一次就谈到这个问题，三千大千世界，他老人家告诉我，他是学科学，他说佛经上单位世界是银河系，讲得通。太阳系确确实实是在银河系边缘，是当中啊，中间在这围绕啊。那么一个银河系是一个单位世界，一千个银河系叫一个小千世界，出国须陀环的天眼能见一个小千世界啊，就是他不注意的时候随便看能看到个小千世界，这么大的范围啊。作业呢，作业兼二千国土，要作业的话他说三千大千世界他能见到两个大千世界啊，这两个是可不是两个一千个银河系，不是的，一千乘一千叫二千100万个银河系 啊能见这么大的范围啊。大声闻，大声闻是阿罗汉，不作业能见2000，作业能见3000。三千大千世界是释迦牟尼佛的教区啊，来换取这一尊佛的教区，他通通能看见啊。圆觉小者不作意见2000，作意见3000，其大者呢，这就是大的圆觉啊，大圆觉作意不作意借鉴3000大千世界事，诸佛菩萨见无量世界善，不一样啊。我们要修成声闻缘觉都不容易啊，非常非常困难。我们在大乘经上见到世尊告诉我们，人修成出国小声闻，天上人间7次往返证阿罗汉果，天上寿命长啊，人间寿命短啊，7次往来这个时间不得了啊。所以常用无量劫来形容啊，时间太长了，我们放弃84000法门，专修净土，专念弥陀，这一生刚才说过3年就办到啊，
啊，我还有寿命不要了，三年就办到了，阿弥陀佛就来接引你了。这个法门，诸佛如来都说难行之法，谁不相信？小乘不相信，大乘菩萨也不相信，哪有这么便宜的事情啊？他们无论是证大果证小果，都要很长很长的时间，哪有这么容易啊？所以称之为难信之法啊！真相信不容易，不是普通人，普通人不会相信啊。哪些人相信？凡是相信念佛往生的人，都是过去生中无量劫来跟净土结了法缘，根太深了。这一生当中遇到，得到诸佛如来冥冥当中的加持，他能生起信心，生起愿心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啊，那这就是福祸了弥陀经上的一句话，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的生彼国。啊，这三个条件，善根福德都是过去是累积的，啊，无量劫累积的善根福德因缘，在这个时候成熟了，有缘分遇到了，遇到就相信，遇到就欢喜，遇到就真正发愿，巴不得赶快到极乐世界。那往生极乐世界的念头特别强，这个人决定的是